现在一个新的地点恰索夫亚尔又引发了各方的关注。现在呢，俄罗斯方面称已经进入到恰索夫亚尔的郊区，乌方呢是予以了否认，但是说那里战局紧张。那您了解到的真实情况是什么样？夺门之战，号称顿巴斯之门。如果这个地方打开了之后，下一个就斯拉维扬斯克、克拉马托尔斯克，最后一个城市堡垒群。现在，据我掌握的情况，俄军距离这个城市的市中心有600米，一个小城不大，但是这里呢已经被经营成了一个巨大的一个军事堡垒，所有的建筑都变成了这个军事堡垒的一部分。所以在这里，乌军放了4个旅，俄军现在主要进攻的是空降兵部队。在这个方向上，我认为可能还需要一段时间，要想不顾伤亡打下来，当然可能会快一些。现在俄军并不以夺占土地为目的，而是在这里使用了大量的 FAB-500 这种带热压弹头的啊，扔下去跟小型战术核武器差不多，所以对于这个乌军的杀伤啊非常严重，尤其是最近这几天。还有呢，整个的在哈尔科夫地区，这个当地的乌克兰的居民大量的离开了哈尔科夫州，俄军在库皮扬斯克方向、红利曼方向也发动了进攻，就是我们说的，普京说要建立一个免疫区，建立一个安全区，在这里可能下一步要采取更大的行动，地面行动主要集中在恰索夫亚尔和库皮扬斯克的方向。但是我们也看到乌克兰方面呢，他把战场分成了两个，一个是正面战场，我占不到便宜，但是他所谓的敌后战场发动对于俄罗斯境内纵深目标发动了这个不断的攻击，而且呢每天向俄罗斯境内发射炮弹导弹，我们算了一下，最近的20天每天这个炮弹导弹吸血鬼导弹，捷克产的这个火箭弹，大概每天能发射180枚左右。无人机每天向俄罗斯境内，不算克里米亚，不算新入俄的4个地区，发射无人机大概每天在220架左右。另外我们看到乌军方的称用无人机袭击了俄军的多处军用机场。是的。尤其是罗斯托夫州的这个。感觉呢，好像按照乌方的说法呢，这个战果还是比较大的，说重创了这个3架图九五的这个战略轰炸机。那您觉得乌方的这个说法准确性有多高？我看到当下呢，俄罗斯一方没有明确的回应，但是呢，如果说，从4月5号俄罗斯公布的它拦截的无人机的数量来看呢，我觉得这次乌韩显然是有备而来，因为呢，按照俄方公布的数据呢，一共拦截了53架无人机，而且呢，44架是在罗斯托夫这个方向，所以呢，我们知道，当然主攻方向就是这个方向，因为呢，罗斯托夫呢本身呢，它在俄罗斯这个南部军区嘛，我们知道这个位置呢，它上有一个莫罗佐夫斯克这个空军基地，它相当于是俄罗斯的第559航空兵团，那么这个地方它上是驻扎有像苏-24、苏-27、苏-34，这些战斗机呢，主要就是用于呢对乌前线作战的。所以在去年我们知道呢，本身乌克兰呢就已经发起过对于莫罗佐夫斯克这个机场的打击，那么当时呢上是造成了2架战斗机的损毁，所以我觉得他对这个机场是熟悉的。但是今年呢，我们知道这次的打击呢，它又不一样，它是选择在一个短时间内，在一个宽大的正面，也就是同时还打击萨拉托夫这个恩格斯空军机场，这个地方呢是有目前战略轰炸机的这个储存或者是储备的。那么同时呢，还包括呢像比尔格罗德、像库尔斯克，就是整个宽大正面的同时发起打击。所以我觉得这个呢，实际上它在军事上呢，它首先它是在测试，就是整个呢俄罗斯当下它的防空系统的饱和攻击之下，那么它还有什么余力？实际上它会造成的就是这种短时间内的密度极高的这种攻击，它会造成呢俄罗斯它的防空系统的崩溃或者瘫痪，或者是一些有可能放过一些重要的目标它拦截不了。所以我觉得这个呢也是这次呢打击行动呢之所以能够可能收效的一个重要的原因。如果按照乌克兰一方公布的数据，应该说它取得的战果是很大的，特别是在罗斯托这个方向呢，他讲他是摧毁了俄方6架战斗机，而且呢损毁了他的8架，就是破坏了。那么这个加起来，它相当于就是这个基地几乎所有的战斗机可能都受到了相关的打击。那么如果说按照这种打击模式，显然乌克兰当下呢，除了对于能源设施俄罗斯的这个打击以外，
他还选择了对于对方的空军基地的战斗机实体的摧毁。那么这个破坏效果实际上它远远要大于目前的无人机自身，我们知道它自身的价值。因为从去年来讲呢，我们知道乌克兰它本身呢，射程比较远的这个无人机呢，它是有了几个比较重要的型号。当下呢一个比较主力的就是 AQ-400， 它叫镰刀无人机，这个射程它可以达到750公里，那当然能够对俄罗斯纵深甚至腹地发起打击。那么另外呢还有一款，它是图-141，我们知道呢这个是过去打过恩格斯空军基地的，那么它的射程呢是可以达到1000多公里，这是冷战时期的机型，经过改装，因为它的图纸呢在哈尔科夫，完全可以改装。那么第三种呢就是猎鹰300，这个是乌克兰在国际的整个的一些主流的一些我们看到航展上展出过，它的动力航程可以达到3300公里，那么显然它是完全可以打击俄罗斯更加纵深的地区。所以这次如果说考虑到周二，就是4月2号，它上刚刚打击过达兹斯坦共和国的一个石油设施能源设施嘛，那么那次就是进入到纵深1300公里。所以我们可以这样讲，就是乌克兰当下事实上它凭借着无人机的非常强大的这个能力和它对于纵深的这个打击的强度，它是可以实现对于俄罗斯纵深的军事基地的重要目标的精准打击。我觉得这个呢实际上又制造了一个在黑海舰队打击目前遭到比较大的重创之外，发现了一个新的途径和方法，而这个拦截本身它是比较困难的。而且呢乌克兰最近的一系列的无人机袭击呢似乎都取得了一定的效果。美国媒体就有一个报道说，实际上乌克兰的无人机操作员呢是使用了这个美国提供的这样的一套软件系统，所以它可以成功的避开俄罗斯的这种障碍物、干扰物，包括甚至一定程度上绕开防空系统，它可以绘制出一条抵达这个目标点的最安全的路线。那您觉得美国给乌克兰提供了怎么样的一种支持？我们知道美国有一家软件公司叫Palantir， 我们翻译成帕兰蒂尔，蒂尔，彼得蒂尔，是美国共和党的一个亿万富翁，他的这个公司叫 Palantir， 投资方是有中情局的，中情局也投资。另外呢，他在战前就在乌克兰设立了办事处，他提供了一套叫 Meta Constellation 的这一套软件系统，就是把这个商业卫星的情报、军用卫星的情报、传感器获得的情报啊，包括这些间谍获得的各种情报、技侦情报，整合在一起，来确定这个俄军的位置、俄军装备的位置、俄军防空系统的啊这些位置在哪里。他同时开发了一个叫 E-Enemy 电子敌人的这个一个 APP， 乌克兰所有老百姓你都可以下来下载这个 APP， 也是这 Palantir 他开发出来的。这个 E-Enemy 这个软件，每个老百姓你下载个 APP， 你在哪儿看到了俄军，你发现了俄军的装备过，你就拍一张照片，之后这个 E-Enemy 迅速的把这些东西整合起来，这些东西现在是一体的。无人机的打击首先建立在乌克兰的无人机生产能力上，现在西方援助的无人机已经用尽了啊，比如说这个骑手这些无人机已经用尽了，他现在大量的自己，他的无人机联盟啊有170多家企业，有10家企业能生产就是航程200公里的这样的无人机，就是我们说的战役战术级的无人机，不属于那个100万架的 FPV 无人机。这些无人机加上美国给予的软件系统对所有情报信息的整合，让它可以打击乌拉尔山俄罗斯欧洲部分的所有的地区，包括北极，包括摩尔曼斯克，都有无人机向那个方向来这个跃进。所以现在这场战争因为变成了一场长期的消耗战，短期之内不可能结束，它是一场漫长的消耗战。我就通过无人机攻击你石油设施，攻击你军工厂啊，攻击你的桥梁涵洞啊。俄罗斯的这个汽油，这个它的炼油的能力下降了14%，前12大炼厂全遭到这些无人机的攻击。它不是小型无人机，它就是我们说的 UG-22， 建立在 A-22 基础之上的这一款飞机。亚美尼亚、阿塞拜疆在卡拉巴赫打仗总用这种相当于运动型飞机，它把它改装了之后能飞行1000山2000公里，甚至这个隼3000可以飞行3300公里。所以这种
无人机的袭击，我认为对于俄罗斯来说未来会越来越多，它的防空系统全拿到乌克兰去了，这些后方现在俄罗斯政府鼓励这些企业私营老板，你们自己买反无人机的装置啊，你们到处可以采购这些东西，我们军工有这些东西，所以我认为这种后方战场的博弈可能也是一个漫长的过程。所以乌克兰的袭击背后呢，有美国强大的情报能力和数据分析能力作为这个依托和支持，所以俄罗斯说现在俄罗斯已经在同北约在进行对抗了。另外呢，还有一个热点呢，就是瓦格纳要回来了，因为我们看到呢，这个车臣地区领导人卡德洛夫他是在社交媒体上发文说，3000瓦格纳的这个战斗人员将加入车臣的这个特种部队，近期呢可能会在特种这个作战的这个地区来执行任务，等等。那您怎么看这种变化？这个瓦格纳的回来可能会如何影响战局？我想这个呢，可能是普里格任去世以后，那么瓦格纳集团呢，它的本身这些剩下这些士兵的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去处了。原因是呢，这种方式呢，它是比较适合，就是瓦格纳过去的这个私人军团的背景下，那么更多的具有丰富的战斗经验，那么同时呢，组织形式又非常灵活的这种战斗力呢，它的一个新的编程。我觉得这个呢，编入目前的车臣共和国它的阿赫马特这个特种部队，它上的本身是一个比较好的这个组织形式。原因是在于呢，这支特种部队呢，我们知道它是组建于1999年，就当时在车臣共和国内部呢，它就是负责反恐的，所以呢，在特种作战行动方面呢，它是有着非常丰富的经验，而且发挥了非常重要的作用。同时呢，这些士兵呢，他们都是骁勇善战，而且是富有战斗经验的。从它的来源呢，本身它就是多元的，就是它一方面呢有车臣地区本身的，实际上呢更多的还包括俄罗斯的其他地区，包括独联体国家，也包括国际组织，就是它的架构本身它就是有弹性的。所以我想呢，瓦格纳集团它这个3000人进入到这里头呢，他会觉得找到重新找到组织的一种感觉，我觉得它是有利于这些人的发挥的。那么第二个层面呢，实际上这也给瓦格纳事件最后呢，我觉得画了一个比较好的句号。原因是在于呢，在普里格任去世以后呢，整个这个集团内部的这些大量的人员，他的去留是成为一个比较大的问题的。那么当然呢，按照俄罗斯和瓦格纳集团他们之间签订的协议，就是这些士兵呢，他们是可以自主选择，他是留在白俄罗斯，还是回家，那么还是继续留在俄罗斯的部队当中服役。那么当然，因为他们本身是私人集团，所以他自身的去留，他是由士兵可以说了算的。那么当下如果说呢，真的进入到目前阿赫马特这样的特种部队，那么他事实上呢，就直接就没有任何的其他的中间环节，他会立刻呢发挥作用，而且可以编程到重要的核心的作战任务当中。因为本身车臣力量我们知道，在整个俄乌冲突当中呢，他对于一线很多的作战任务都是直接参与的，包括特种作战行动。所以他们如果说进入到这个里面呢，他当然可以在下部核心的战斗环节扮演特种部队的角色，同时发挥瓦格纳集团过去的作用。我觉得这个呢是一个比较好的处理。我们看到现在北约秘书长呢又提出一个新的援乌计划，1000亿欧元，但是呢遭到了不少成员国的质疑。我们也通过短片来了解一下。当地时间4号，北约成员国外长与乌克兰外长库列巴举行会谈，围绕援助乌克兰事宜交换意见。北约秘书长斯托尔滕贝格表示，北约盟国将在各自的武器库存中努力寻找更多防空武器提供给乌克兰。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也表示，北约盟国将加倍努力为乌克兰提供其所需的资源。但路透社指出，这两位官员都没有就此做出任何承诺，也没有提出任何目标。外媒报道称，斯托尔滕贝格提出的为乌克兰提供总额1000亿欧元的一揽子支持计划受到了成员国的广泛质疑。德国外长贝尔伯克强调，欧盟和北约之间的援乌进程不可以互相重叠，针对乌克兰的支持方案另起炉灶的做法毫无意义。另据法国媒体报道，欧洲向乌援助炮弹有心无力，西方国家很久以前就不再重视炮弹生产，建立现代化生产线需要时间。尽管美国表示能够将炮弹产量提高到每月10万枚，但在2025年前无法实现。鉴于本国工业的瓶颈，部分欧洲国家正在寻求向第三国集中采购炮弹。美国的援乌计划现在还停滞在国会呢，那您觉得北约现在这个1000亿欧元的援乌计划落实的可能性有多大？特朗普很可能回来，狼来了，大家都害怕，所以就把拉姆斯坦因这个防务联络小组的这个权力，由美国五角大楼主导，要交给北约。另外呢，先定一个5年的援助乌克兰的计划，战争打了774天，现在
看这场战争是一个漫长的搏杀的过程，不是马上几个月就可以结束的。在这种形势之下，我拿一个5年的1000亿拿出来，大家按 GDP 比例，你这个德国你最有钱，那你应该给的多，在欧洲这个国家，那美国应该给的更多，那这吃大户，这些大户肯定不愿意。德国说，我以前已经给了那么多，应该把以前给的那个计算进去。这个乌克兰方面自己认为，我根本拿，你们这么扯皮，我根本拿不到这笔钱。这笔钱，这笔基金如果真的建立了，我认为它非常难真正的建立起来，因为这些国家都觉得乌克兰不是盟国，我凭什么给你钱啊？啊，原来是自愿，现在是强制，所以，很难把这个100亿这个拿到这个乌克兰的手中。而且法国媒体说，现在呢给乌克兰援助炮弹也是有心无力，因为西方国家已经不太重视炮弹的生产，现在要重新建设或者恢复生产线也有一定的时日。是的。我想当下4月4号，应该说还是比较重要的一个节点。嗯，原因是在于呢，它是北约75周年的一个纪念日，所以呢，在这个节点上，显然呢，北约需要做出一个姿态，就是乌克兰虽然没有形式上或者说实质上加入北约，但是呢，它是可以享受到北约当下的成员国的这种待遇。所以这次呢，我们会发现，就是事实上呢，北约当下它是必须要接过美国目前已经承接不了的这个烂摊子。所以我觉得这里面的一个重要的变化，就是这个1000亿，比如说它是否能够落地，这个可能还不是最重要的。我认为当下呢，北约为什么在整个把美国这个指挥权接过来呢？首先就是在于一个呢，就是刚才吴教授谈到的，就是整个呢拉姆斯泰因这个小组，那么将来呢很可能不再是美国防长作为组长，很可能是北约秘书长或者其他什么角色来接过来。这是首先从这个形式上，他要接过小组的领导权。第二个方面呢，我觉得还有个更大的变化，就是北约准备变成一个新的框架，就是不再以北约整体集团的形式和乌克兰对接，它是允许各个成员国以个体的身份和乌克兰对接。那么这样呢，它可以避免就是有的大的决议一旦通过，它就会形成一个延迟和滞后。所以如果说单一呢一对一的这种帮助或者军援，它使得这个军援可以快速落地，加快进度。而第三个方面就是外籍军团的这个建立，也包括呢目前我们看到泽连斯基呢，他上并不反对西方国家呢出兵在乌克兰，这个也是发生了比较大的变化。嗯，我们看到泽连斯基6号在接受采访的时候说，乌克兰希望能够得到25套爱国者防空系统。我们也通过短片来了解一下。当地时间4月6号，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在社交平台发布消息称，其会见了美国国会代表团。泽连斯基向代表团一行通报了前线情况，并表示期待美国国会尽快做出继续进一步援助乌克兰的决定。近期，泽连斯基一直呼吁西方盟友迅速援助乌克兰更多防空系统。6号，泽连斯基在接受采访时表示，乌克兰目前缺乏足够武器应对俄罗斯军队攻势，如果俄继续远程轰炸，乌方防空导弹可能会耗尽。泽连斯基还表示，未来乌克兰希望拥有25套爱国者防空系统或类似的防空系统，以充分保护领空，免受俄罗斯袭击。华盛顿邮报3月29号曾援引泽连斯基的话称，如果美国不提供爱国者导弹、信息干扰设备和155毫米口径炮弹等军事支持，乌军将不得不小幅后撤。另据美媒此前报道，美国众议院议长约翰逊在接受采访时表示，计划在4月9号后推进对乌克兰援助的一揽子计划，预计将包含一些重要的创新。您觉得短期内乌克兰能得到这25套爱国者系统吗？我认为很难。库列巴外长，乌克兰外长说，应该全世界所有的爱国者都给的。美国爱国者3，总共15套；爱国者2有54套。爱国者导弹的这个产量是500枚，去年增加到了这个550枚。你这些弹不可能全给你啊，还有其他德国、沙特这些都有。到目前的形势之下，我认为，就是美国把爱国者给他的已经5套嘛，给了他5套，每一套可以拖8个发射架。到目前为止，他不是说要爱国者，而是要爱国者的弹药啊。你现在这个是最急缺的。我认为可能美国还能是从中东一些国家，从日本、韩国能让出一些弹药来。嗯。所以泽连斯基说，如果要是美国不提供爱国者导弹，包括其他的一些武器的话，可能乌克兰只好是小幅后撤。
那您觉得这个话到底是什么意味？我想泽连斯基当下这个意图很明确，就是摆出一个真正的未来战争的可能的前景，让西方国家呢更快地做出选择和抉择。所以现在如果考虑到俄罗斯当下它这个打击呢，我们会发现它事实上这几天的打击主要是轰炸哈尔科夫、第聂伯罗、彼得罗斯克，实际上包括扎布罗热。我们知道这个一线呢，它实际上是顿巴斯一线的第二梯，就第二梯队吧。那么打击这个位置呢，我想他的目标也很明确，就是按照普京过去所讲的，哈尔科夫呢，他要画出一个几百公里长的这个纵深。那么将来有没有可能在这地方开辟一个新的，就俄罗斯的在战场上推进的新的结果，这是完全可以想象的。所以当下呢，比如说库列巴他所讲的这个25套，他更多的指的就是在这个方向，如果说再也没有西方国家援助的爱国者，那么很可能普京会打出一个新的通道。那么这个通道呢，就是除了过去他的4个地区以外，他又拿到了第5块。所以那么西方国家如果说你再困难，如果考虑到这样的前景，那是不是可以做一些更加积极的军援呢？我觉得它更多的是指的这个目的。嗯，好的，非常感谢两位嘉宾今天做客今日关注，也谢谢大家收看本期节目直播，再会。